大家好，我是天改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继续玩职棒野球魂 A。今天这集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2020年 S1 新推出的野手部分。那这个野手呢，感觉其实就是把一些好像没有办法排上阵子的那一种野手，把它拿出来发一发。但我觉得在这之前，应该要先把什么一垒手跟二垒手先把它出出来吧。现在在出什么这东西？而且这一次的阵容里面也还算蛮多一垒手啦。但是应该我不确定，好像有正职一垒手，好像也有不是正职一垒手的部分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那首先呢是西武的 Mejia， 那 Mejia 的话，我记得去年怎么好像是在哦 ，Mejia 的话呢，就是那个石发彦监督非常不喜欢用的那个洋将，就是好像是几亿的薪水，但是很少在用他的感觉。那他的话呢，洋将大部分都是power hitter比较多，扣手27真的是比较少了啊，因为他的 middle 只有53 ，power 比较高是77，那左右也到59而已。守备的话呢是在一垒，哎，只有56，那整体来说没有很好。这一个特殊能力超 power hitter 是比较好的特殊能力，其余的话就还好。所以我说那个十八院都不想用他，为什么一直把他摆着呢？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个。应该也没办法排上说是那种正职的击垒手这样子，因为他通常是担任 DH 的软银的 Despine。 那 Despine 的话 middle 66 power 的话呢很高，有到83，去年打的全垒打也蛮多的，那左垒到61，弹道是 power hitter， 扣手28。但是我其实觉得这边好像有点怪怪的，就是通常的话呢是一年会增加一个 coastal， 那 Despine 去年的扣手应该不会是28，应该会去年应该不会是27，是28才对。那今年的扣手没有增加，这我倒觉得蛮奇怪，但是我也不确定是不是这样子，因为玩这个游戏还不到一年呢。那守备在左外野好像变好了哦，我记得 Despine 守备去年是1，但是通常是 DH 会比较多啦。那有超 power hitter 的特殊能力，去年打3就是全垒打。那再来的话是乐天的 Villa。未来的话其实是正职的三垒手没错，不过那是去年。那今年因为从罗德的那个铃木大地转到乐天之后，可能会说不定会取代威达成为新的正职三垒手。那他投手手一样是28，弹道是 power hitter， middle 60，走力65 ，power 是77，很普通的、很常见的洋将配置。那他也是可以守左外野是52，主要是这个三垒手。不过他的手背好像也不错哦，因为如果用特手的话，也是有办法上到 B 的。去年是19支全垒打，就是乐天两大洋将之一。那再来的话是罗德青田玉宏，青田玉宏是守右外野的，扣手28 ，middle 64 ，power 68，走力72，就普通很普通的数字。然后弹道是中弹道。那主要的话呢是守右外野，不过左外野的话到超3可以使用，中外野的话超4可以使用，但是守备就是挺普通的。那再来的话呢是火腿青冈信太郎，青冈信太郎的话呢是守备一垒，扣手27，然后我必须得说他这个应该是这一次野手里面很烂的一个数据了。那middle 是54 ，power 70，走力60啊，弹道是高弹道。那他主要是守一垒，走59，左外也是可以守53，但是他通常是担任 DH。青冈信太郎当他上场守备的时候，感觉其实观众还是那个主播感觉其实都蛮抖的、啊，青冈信太郎的守备还是蛮需要去做一个提升。还有一个人气打者的特殊能力。那说真的，他这个数值还是很不好、啊，看今年会有怎样的突破之类的。那再来是欧力士的 Regas 投手27，守备是主要在一垒，弹道是 Power Hitter， middle 57 ，Power 77，走力60。Regas 应该是新洋将，所以他数值也给很那个保守。守备四星的话呢，一、三，还有左外野的部分，然后都是一而已。一垒也只有49，所以主要感觉也是那个 DH 的部分吧。
还有超跑 HIDA 的特殊能力，管脚打法跟固打，其实特殊能力给的还不错。啊，去年应该是在美国吧，但是我不认识他。接下来是终于台将 S 卡又多出一个了，巨人杨代刚，所谓是右外野，空手到28，弹道中弹道 ，middle power 走力跟去年好像是一模一样，77-72，其实应该还可以，而且可能有办法可以3B 同指吧。那手背部分我印象中是比去年还要更提升的，是到74，去年好像是70吧。那中外野跟右外。的左外也都也可以是守，可以守的。那特殊能力就是，我觉得这特殊能力对他来说有点可怜，叫做代打的神样，所以他真的只能来代打的嘛。那还有固打跟逆境的特殊能力，希望他今年可以打好一点。那再来是横滨的罗佩斯，罗佩斯的话应该是这一次里面这个整体成绩来说最好的 ，middle 70 power 到81，走率是62，守备一垒 ，host 28。啊，这边也是很奇怪，我觉得应该变29才对啊。弹道是 Power Hita， 那手背的是66，没有机会上 B。那特殊能力的部分有超过 Power Hita 的部分，其实我觉得他成绩应该是还可以，觉得算是一个比较强的异垒手了。因为异垒手通常就是走力很低，不一定啊，应该说是那种第四棒的重炮型。打者都是 middle 走力都蛮低的，但是刘佩斯的话呢，其实整体来说是还可以。那再来的话是板神的 Maruti， 应该这样念吧？啊 ，middle 70 power 75，走力偏低是55，啊，弹道是来一步来一步，不过是那个洋将，不是弹道是来一步来一步，手背是在三垒 C 的部分，然后扣手到18。手背部分呢，他应该是主要一垒手吧，但是这次出来三垒，然后是60，很普通的手背数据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看到下一位，下一位是这个 Mejia， 好像刚刚也看过哎，广岛的 Mejia， 扣手28，手背是在一垒，弹道的是来一步来一步，来一步，然后 Needle 是62 ，Power 到76。走也是66，一般的数据，然后手背在一垒，但是三垒手背比一垒还要好，也是低而已。然后有超广角打法的特殊能力，这个还不错。接下来是这个中日的阿鲁莫提，应该这样念吧？投手28，手背是左外野低，然后弹道是高弹道 ，middle 跟 power 是74-73。或称号应该是有机会可以天然双 B 同值，那走的是67。那手背的部分呢就有点烂了，而且右外野的手背名比左外野还要好啊，两个都是 D 50-54，比较适合拿来当那个 DH 的部分。接下来的话是最后一位养乐多的荒木桂玉，荒木桂玉的话也是一垒手。哦，养乐多的正职一垒手是那个村上总统吧，然后高手27，弹道是高弹道，哇，他整体数据其实蛮烂的，是 middle 60 power 67，走力69。我不过他是蛮工具人的部分，就是他整个守备位置内野除了捕手跟这个游击不能守之外，其他是都可以守，而且守备数据给的都还可以，就是都在低的部分，那一垒是到62。那有这个劝鼠的代打 的那个特殊能力。那既然讲到这个棒球部分呢，哦，两个同名的日子已经确定是在6月19号开幕了。那因为那个日本整个紧急状态解除之后呢，终于要赶在6月19登场。那因为要符合联盟规定的最低120场次的比赛，所以应该场次会排的还要紧凑一些。不过因为只打120场关系，所以有些记录可能就会比较好去达成。像是这个高打击率的部分，就提到近藤健介，
那渐渐他整个打击很高。那他去之前有一个成绩是他好像是，应该是受伤还是怎样的，就是他一年打的场次没那么多，回归之后他的那一年的打击率留下的成绩是40多，所以说不定有办法，因为这次场次很少，所以有办法去挑战说那个高打击率的部分，就是创新那个联盟纪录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这就带我们看看吧。那最近热款要出哦，热款的话，我自己预估啦，会在6月10号或6月11号会出。但其实我还不知道那个状况是怎样，因为我没有遇过热款，所以我也不确定说它是怎样出的。啊，是应该会分两档，然后一档是野手，一档是投手。然后目前可以先讲一下我想要的选手就是几位。反正目前大概除了软银跟乐天之外呢，大概热款的选手整个都知道了。所以目前想要投手主要就是右外野的大田泰士了。那再来就是投手部分是第二顺位是山本有生，再来是泽本安达，就这三位。所以目前我还在确认到底是要我怎样去抽。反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到时候出影片再讲吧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如果喜欢的影片的话，按赞、订阅并分享出去，另外可以做下去。我是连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